庭戏啊，家庭戏。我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你坐下，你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请两位导演在现场，我随便点两个人，你们现场来导一导他们家庭戏的这个状态。可以啊，可以。荣轩，好，接受指导。小袁，接受指导，怎么样？好。嗯，老徐，你说怎么演？演啥？我们现在假设我们是在一个监狱的门口，好了，监狱的门口。监狱的门口。对，然后弟弟来接姐姐。姐姐进监狱了。对，她跟姐姐已经有8年没见了。从小弟弟是被姐姐带大的，她来终于来接姐姐，但是姐姐可能是误杀了自己的爸爸。姐姐误杀了自己的爸爸，太吓人了这故事。这样才会比较有戏剧冲突，好不好？好，可以。行，上吧。我可以演爸爸吗？啊，等一会儿有尸体那一段，有就别着急。哦，好。血吗？还是当时你死在这儿了啊？你是摸电门抽搐着死的啊？一会儿到你的时候，他一过来喊爸爸的时候，你开始抖啊？你死那不是10年前的事儿，他记忆中还在那儿啊？记忆中。把脸蒙上，对。啊，对。因为一般这样的角色没有脸是吧？导演可以拍了吗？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拥有我，我拥有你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离开我，去远空翱翔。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外面的世界很无奈。当你觉得外面的世界，我一直想着你把我带大，但是我没有想到你亲手杀死了我们的父亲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你听我说，我真的没有。我永远都忘不了父亲当时满身是血躺在我面前。好，父亲可以抖了。你没有看到那个时候的状况，你不知道，你太小了，我保护你，我把你藏起来了，你没有看到真的样子。不想告诉你，因为我是保护你，但没关系，你怪我就怪我吧，也许有一天你会明白的。姐姐，真的是这样吗？走吧，都过去了。你原谅我了吗？他死成那个样子，我也没脸再看见他了。哎呀，好可怕！别来找我！别来找我！这太抢戏了，这个爸爸太抢戏了。但是刚才应该说他们俩演的还挺好的，然后觉得王瑶也还挺有爆发力的哈。旁边虽然有一个一直在捣乱的群众演员，但是也没影响人演，还演挺好的。姐姐演得很好啊，其实他们俩没有对过嘛，没有，即兴都是临时，所以他们现场反应很好。对。